看了我看了天气预报的哦，那个又要那个礼拜，那没法整了。那没得法哟，你看嘛，条子挖都拉回来的，只有等它晴了。那些东西得搬到屋里去啊，这落雨那不是要找雨刷哟。问题不大，那本来都是整在顶顶上淋雨的家伙哎。我老实啊，你那个偏棚棚，到时候我就给你拆了，因为都要垮了，弄也不好弄哈。那要得哟，宽来没去的一样，你把那个拆了，到时候好停车道那么快。刚好拆了2天，少拆还要得哈。那这也都拆了以后，少就往起拆，那拆么种不少的。咱们去姚猪猪那儿玩哈，嘟嘟哈，好不好？嗯，耶，在那还得装你那尾房子啊？你还得装房子吧？下雨天。哦，休息一下哟。烤火，嘟嘟，烤火啊！哈哈，你要冷了，我们带姚猪猪来烤点火哈。啊，不敢了。那天雨儿拿那位葡萄糖，你喝得来哟？喝得来，我兑水嘛。啊，我好多钱。哎，不要钱，要个钱。不要钱，鸡蛋，你还给我们点那么多鸡蛋吃了啊？估计按得到耶。你好按，我们那鸡子好按咯。那你从那头堵，我去从那头按哈。要得。哪个？那个啊？搞哪个？就哪个？就哪个？哦，大嘞。再来一个。你不要过来啊！就是那个最大的。那把你那个最大的按走了哈。那没事没事。看到啥子？啊，不怕不怕不怕。你给哪个买的？我给丈母娘买的啊，给她补一下。那你要孝顺咯，对丈母娘孝顺好。那天给我带娃儿的，辛苦的。那是应该的。你就绑紧了哈，哈儿半路上跑了噻。不得。哎呀，啊，你们走下头，我走中门去开门。要得。爷爷，那位条子娃，你帮我们看到还有哈，等晴起了我们才能我们来顶你。哎，那你放心，那完全没问题。我天天在这有的煮葫芦也不错。走吧，你点几走，我保证。走了哈。好，慢走了要不？哈。好，慢走慢走。你们俩买鸡子在我们来买哦。要得，要不？啊。像不像个逃荒回来的，像打工的？嘿，张宇。哦，叫把肚儿给人家去。哎呀，我的眼睛看。哎呀呀哎，又醒了。不，这都醒了。醒了那就不睡了，干脆就不睡了。来，睡了好久了。拜拜，嘟嘟，爸爸去看婆婆了。你个人不去了哈，你今天来身上敷得太脏了，抱起太娇人了，叫你个人调皮。爸爸走了。